大家好，我是国立台湾交响乐团中提琴副首席何真儿。1月5号、6号，国台交将带来跨年后第一场演出。本场将由我担任中提琴独奏演出《哈洛德在意大利》。这一首白辽士曲材自诗人拜伦作品的曲目，背后蕴含静谧又悠扬的情怀。同场也带来马街组曲，纪念马街来台151周年。更多音乐会资讯与哈洛德在意大利的曲目亮点，请锁定古典音乐台 FM 97.7 舞蹈马蒂斯，我们空中见。